在中外联合审定的过程中，国产新型涡扇支线客机将迎来飞机试验中难度很大的全机静力载荷试验。这次试验的成败，影响着国产支线客机的未来。飞重块最后一次检查完毕，请指示。数据连接完毕，随时待命。液压系统检查完毕，请指示。应变片检查完毕，请指示。全体工作人员撤出现场。我国飞机制造业虽然已经迈入了智能化，也大量采用了前沿科技，广泛使用新材料，但是有些环节依然需要我们钣金工手工打造。所以我就说你们赶上好时候了，你们一进厂就赶上了咱们制造新支线飞机的这么一个项目，钣金车间就是其中重要的一环。这个就是你们将来的工作台，来，都上台子，都手艺手艺，哎，来都看看啊。现在都机械化了，为啥还要人工用榔头，又是敲又是打的？哎，开过跑车吗？知道什么叫法拉利吗？知道什么叫恩佐法拉利吗？人家那顶级跑车都是你们这一锤子一锤子凿出来的，论精细还得是人工。来，都停停啊！告诉你们啊，咱们造飞机之所以张老师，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你这是开门就见财呀你！我跟你说啊，你现在伤了人，这叫工伤；伤了机器，那就是事故。你要耽误了飞机的进度，你负得起这责任吗你？对不起，哎呀，原谅我吧。都停工，都停工！哎，停工没听着啊？我跟你说，哎，说你呢，停工！哎。张师傅，您看看行吗？没素质，没纪律。我知道我们是新人，业务肯定不熟练，所以才需要您多多指正嘛。但我想能到这儿来的都是精兵强将，只要师傅肯教，我们肯学，没有什么过不去的坎，对吧？对呀，大家好，师傅，师兄，怎么，让新人上手了？没有。这刚来啊，得先从识图、认图、卷边这些最基本的东西学起。哎，我教你的你忘了？我没忘。我看看，给您师傅。哟，学校练过啊？哦，这个不是我做的，是他。哦，赵师傅好，我叫刘梦渊，报的就是钣金岗，以后还要请您多多批评指正。好。我姓赵，叫赵旭东，这位是你们的组长。大家好，待会儿呢，赵师傅和我会给大家安排实习期的工作任务。我们到工作台前先熟悉观察工装，没有指令不准上手，都听明白了吗？明白了。回工位，咱们继续干啊！来，你来一下。怎么回事？我不是跟你说了吗？让人力部不要把刘梦渊安排在钣金吗？师傅，我说了，人力部门反馈说他就是钣金专业毕业的，
咬死要进咱们车间，还说他上学期间成绩不错呢，所以就，那怎么办呢，师傅？我来办。大家听着，一切按照流程来。有不懂的地方，问你们组长，或者问我都行。这么多，哎，这些都是基础操作，掌握了这些，你才能知道怎么编好工艺流程。我努力。刘梦渊，哎，轮到我啦。交给你的任务特别关键。你的任务，不是，我跟他们，打扫卫生和那个整理工装的活儿，先交给你，这样你可以多了解一下每个环节的操作，全方位的掌握一下技术要领。师傅，我不是，他们4个跟我是一样，都是钣金组的，那为什么就我一个人干这个？那他们4个也轮吗？培训的重点不一样。这一个都剪不好，还让我剪这。你这么剪可不行啊！啊，来来，我帮你。没事没事，这不合适。来吧，你这不对，你得压在这儿，这有拿反了啊！反了啊！压住。嗯。好了，你把这个边缘再打磨一下。天哪，你可真行！你怎么什么都会啊？我就学这个的呀。真厉害！你自己的工作干完了？扫2遍，你看没问题了。现在有问题了。你什么意思啊？哎呦，我来。工作条例，每个岗位责任到人。你们谁再敢越俎代庖，立刻给我走人！我的杯子。吃饭。哎呦，给你设点水，我加了点枸杞。谢谢丫头。师傅啊，您这会儿有空吗？怎么？咱爷俩聊聊。可以啊，来坐吧。啊。哎，想说什么？我是不是哪做错了，惹您生气了？这话从何说起？师傅，我是真心想要跟你学钣金手艺，你能不能教我点实在的呀？你刚当学徒，就挑三拣四的？我没有挑三拣四的，我就觉得你看他们都干得热火朝天的，就我一个人在旁边打杂。眼见这飞机项目如火如荼，我帮不上忙，我就有点着急。好，心里装着飞机。谁不想给咱飞机上天做把助推器啊？我知道我现在就是一个小学徒，但是小学徒也有大大的力量。刚扫半天，你不耐烦了？丫头，打杂有打杂的学问。
您可以来检查了。啊，好，干完了哈。嗯。那个，咱们车间用的哪几种成型工艺？啊？铆接、折、拼接、板材用了哪些？今天咱们工段的零件总的成品率是多少？谢谢师傅指点，我以后会注意的。好。工装整理完了没有？哦，整理完都归位了，您可以随便检查。好，检查一下啊。你看，我之后注意。这是多少号台1017。1011在哪儿？这个吧。师傅，我一会儿再仔细检查一下。第一天上班，怎么样？感觉好吧？嗲的嘞。嗲的嘞，那怎么那么晚回来？加班啊？哎呀，还是妈妈以前教育的好，阿拉一他标准的呀，领导非得让我留下来教其他的同事。你看看。妈妈有远见吧？小时候教你学舞蹈，你还不肯。我跟你说，有芭蕾的底子就是不一样，站出来的气质也不一样，仪态也不一样，跟一般人不一样的。尊敬的乘客，感谢您乘坐本次航班，飞机马上就要起飞了，请您坐下。好，坐下。系好安全带，调至座椅靠背，收起小桌板。感谢您的配合。你要好好的谢谢你阿姨哦，是她帮你把材料递进天南航空的，你也得谢谢我啊。谢谢妈妈。你呀，当初不听我的，非要去上技校，女孩子学那个乒乒乓乓，多不斯文啊！说了这么多，想必口很渴吧？让我为你倒杯水。好，倒杯水。宝宝，女孩子最宝贵的就这几年。你条件再好，也抵不过时间的流失啊！我告诉你啊，航空小姐本身没什么，和妈妈做营业员的一样，我在地下服务，你在天上服务。哦，但是啊，天南航空的平台不一样，接触的人也不一样啊。我跟你说啊，趁着机会找一个帅哥。这位乘客，您有所不知，我们作为空姐，首要任务是保证旅客在飞行过程中的安全，其次才是当服务员。哎呦，好了，老刘，你看你女儿，我说一句，她真是没完没了啊！尊敬的女士们、先生们，飞机马上就要下降了，请您系好安全带，关闭一切可以发生的设备，放过我爸爸。这家店的蛋糕也太好吃了吧！你别老想着吃，你还是好好想想怎么让师傅给你派点正经的活，你不能骑着扫帚上天吧？那我不该提那活。罗正景，哎，可以呀，这上班没几天就能找到这儿来打卡呀？你不也来了吗？老公，小姐，我们认识，来，坐。小雪是我招进来的人，那你还挺有眼光的。哎，你们实习分到一起了？嗯，谁带你们呀？赵旭东，赵师傅。赵师傅。算你们赶上了。赵师傅，老法师，大国工匠，那手艺入行至今零差错，就是这脾气有点怪。是有一点吗？领教过了。你呀，别老闷头干活，
你得与师傅多交流交流。师傅了解了，才能教你真本事。对付他，得有招。师傅再见。师傅，有事给您汇报。咱们车间用到的板材是2024和7075，然后咱们车间用到的成型工艺是弯边收和放，对吧？还有今天的良品率我已经统计过了，为96.2%，超过上个月的同期标准，请你指示。最差的是几号1011。什么原因？去查一下。是。师傅好，给您兑热水去了。师傅，这都1礼拜了吧？您还在考验他？眼睛跑神儿，那这儿还真跑神儿啊？没有啊，哪能啊？我告诉你，小超，把心思多用在榔头上，长点出息。得，师傅教导的是。师傅，您喝水。好。梦圆，哇，这怎么这么硬啊？啊，你还笑？我这个，哇，好，我来。不好，一会儿让人看到了。哎呀，给我吧。你就是来体验体验的，放松啊。那我陪你。我是来不了这个。说过多少次了？岗位责任制。我这个不太会，我让梦渊教教我。现在是下班时间了，没有那么多规矩了吧？下班时间就更不允许了。工作条例，实习生下班后无权动用工装。你就是针对我啊！哎，师兄，师傅让我来找你。什么事儿？说让我单独跟你说大事儿。什么大事儿？走，跟我过来。给，请我吃饭。吃。哎，我没有什么胃口。嗨，你别看老胡整天耷拉着脸，其实他人真不坏，他就是太讲究原则了。你再说到师傅人就更好了，就是脾气有点犟。但问题是，我报的是钣金岗，他给我分到清洁岗。我是来学本事的，他就是不教我。我想来想去，我真的不知道自己到底错在哪儿了。梦圆，我告诉你，你哪儿都没错。从我进公司到现在啊，见过不下10来个来咱这里的实习生，因为辛苦中途走人。他就是怕你半途而废，吃不了苦。你与其说你终究得走，那还不如逼你主动走呢。他凭什么认为我会半途而废啊？不是别人能坚持下来的，我为什么不能啊？他这不是瞧不起人吗？这是。你跟我这样没事儿，你跟他真别，你越跟他犟越麻烦。你这样，他比你还来劲呢。但是啊，他也不是没有软肋。得了吧，你别骗人了。师傅他就算有软肋，他也不可能让咱们知道。去，我加点汤，我就告诉你办法。软肋。先喝我这碗。哎呀，我这老腰啊，这个没上油的抽针似的，一下雨啊就特别难受。你这么一弄，可舒服多了。你怎么会这个艾灸啊？你妈太不气了。你要觉得舒服，以后我每周都来，保证你阴天下雨腰都不会疼。回来啦？回来了。师傅。小刘来了。哎，你什么时候收了这么个漂亮能干的女徒弟呀？还瞒着我不告诉我？
他们这批学工刚分到车间。我现在是师傅徒弟里最不争气的那个，师傅好像还不太想认我呢。哎，还在那干嘛？快去做饭啊！把冰箱里的桂鱼啊、鸡都拿出来，快去呀！留饭哈。那我再熏一会儿我就走了。不行，小刘在这儿吃饭，他做饭可好吃了。哇，这师傅这么多奖状！别客气啊，谢谢。你也吃。臭豆腐师傅做的真好。小刘啊，你是来车间实习的吧？以后正式的岗在哪儿呢？我报的就是钣金岗。师傅，我给您盛点汤。哎，谢谢。哟，你这手，哎呀，我干我们这行，这不是挺正常吗？我有一次，指甲盖都没了，没事儿。师傅喝汤。师傅，我知道您对我这个选择吧，心里有点犯嘀咕。但是我是真心实意想跟您学手艺，我只有跟您学到了手艺，我才能够帮咱的飞机上天做一点点贡献，不是吗？我以汤代酒，敬二老，身体健康，长命百岁。孩子，车间可不比学校，任务说来就来，苦着呢。全公司啊，你任意选择一个地方，我都可以帮助你去申请。师傅，您的话我肯定听，除了这一句。我实习期结束，我哪也不去，我就在这儿。小刘，那你家里人知道吗？我妈确实不知道这事儿。地下工作者，这可不行啊！哎，我都成年了，师傅，我妈是我妈，我是我。旭东，我看小刘人挺好的，又有诚意，又有主见。现在这样的年轻人有这份心，多难得啊！对呀，谢谢师傅。你有些情况你不了解，别。今天我就替小刘做主，就尊重他的意见。你听我说啊，我还是这么认为。实习期结束，你可以任意选择，我是非常的不支持他留在钣金。我当初不是也瞒着我的父母跟你领的结婚证吗？我的话你都不听啊！哎呦，我说，师母，您腰可是不能那么突然起来的呀！哎呀，真是闹的，对不起，师傅师母，对不起，哎呦，真是闹的，那个，我先走了，那个师傅，哎，我下周来看你啊。今天要走啊？哎，同学，怎么样？我没说错吧？你不会搞砸了吧？砸个稀碎。师傅来了。师傅好。做好了我们需要收的那个。师傅，抓紧做一下吧。师傅，那我在哪个工位呀？
你说就那么一个小姑娘，师傅干嘛老跟她较劲啊？又怜香惜玉呢？没有。那你说，哎，那你说师傅怎么又转念了？奇怪呀。我听师傅说啊，都是师娘的意思。也不知道是谁漏的风声，说师娘好使。哎，你别那么看着我啊，指定不是我。不打自招了吧？我跟你说，这事儿你别跟着瞎掺和。师傅是铁了心了，不收你徒弟。干嘛？这个月的工资。不对吧？妈，我这不刚开始吗？工资肯定不高。不是，你已经上岗3个月了，怎么还没有飞航线呀？领导不喜欢你啊？那我跟你阿姨打个电话。妈不用，我们得先进行上岗培训，这属于实习期。实习期？对啊，得先培训好了才能上天呢，不然的话，这上了天出状况也解决不了呀。妈，你别有事没事就给阿姨打电话，等我转正了，咱们再请她吃饭好吗？好，那这个你拿着。妈，伙食费。哎呀，在家吃饭要什么伙食费啊？女孩子身上要有钱，有了钱才硬气。来吃。梦圆，实习成绩公布了，你们帮我看看上报没有？我们在等看。自信点，有我出马，肯定能过。走，帮我看一下。哦，真的过了，太好了！我替你吃蛋糕啊。怎么了？哎，你呢？这丫头啊，赵师傅，为什么没有我？刘梦渊。他是人力部5科长，你们谈。哎，好。张师傅，你忙着啊。哎，小刘是吧？来坐。大家干活吧。师傅，那梦渊。师傅，你的情况呢，我都了解，热心助人，工作热情很高，你的全知心，组织上是清楚的，所以呢，考虑把你调到档案科。当然了，选择是双向的，我们来啊，也要征求你本人的意见，同意呢就签字。我不同意，我就在这，我哪也不去。你要是实在不愿意，那我们公司也不能留你了，要么再考虑考虑。我就问您一个问题，这是赵师傅的意见对吧？行，您别说了，我知道了。小刘，小刘，您为什么这么做？为什么这么做？为了你的手艺啊！我的手艺是，我是个新人，我手艺上肯定有很大上升空间。但每天统计的时候，所有人的作业我都看过了，我比他们都强，我绝对有能力在这个车间立足。口气大得很呐！你有什么能力？我有什么能力？那我就让您见识一下。要不咱俩比一比，如果我输了，我也不挪窝，我直接走人。但如果我赢了，您必须把我留在钣金车间，教我真本事。比什么？怎么比？敢跟您叫板的，不亮点绝活哪成？大伙听着，今天
大伙见识一下我的家传手艺。师傅，我替您瞅瞅。哎呦，蒙啊，真不错哎！你这没个3年5年的功夫，真做不出来。不瞒你说，我现在都做不出来。师傅，您看，多圆呀！大家看见没？这就是连最基本的镶嵌都没做好。我刚才可能使大劲儿了，我。会呀，这个。哎，这可不能算输，再给一次机会，好不好？好。好，找一块不平整的板子。好，好，师傅。师傅，您看这块行吗？好，你要把它敲平了，我输了。等一等，你还有什么可说的呀？师傅，这榔头，我的。条例上不都说了吗？用了谁的工装就代表谁的责任。您刚才用的是我的榔头敲的这块板，所以这板无论敲成什么样都是我的，所以我没输。刘梦渊，你这是强词夺理啊！师傅在上，受徒弟一拜。师傅，师傅，师傅，来这3个月了，我可算看到您的真本事了。不把您这手学到了，我肯定不会走的。您就是不放我假，不给我发工资，我也不离开这儿。我是为你好，
您口口声声说为我好，那您为什么不能视我为徒啊？走，师傅。师傅，我告诉你为什么。是这样，当年呢，师娘也是咱们钣金车间的人，但是2个人的性格呢都比较要强，所以各带一组人拼成绩。师娘呢又想赢师傅，所以就没把自己怀孕的事告诉师傅。结果积劳成疾，引发了大出血，也失去了他们唯一的孩子。你这性格又这么争强好胜，跟当年师娘似的，我估计师傅就是想磨一磨你的性子。哎，文月，师傅，您还记得刘凌云吗？当然记得，不但记得，我们还是好战友。他是我学习的榜样。他是我爸爸。小时候，我爸一有空就带我到飞机场附近，指着天上一架一架划过的飞机教我认。这架是波音，这架是图154。可是看来看去，全都是外国人造的飞机。没见到你人，看到了你的材料，就知道你是老刘的孩子。您知道我那丫头，我们这一行苦得很呐。我不怕吃苦，辛苦的苦没什么，这儿的苦，你爸爸铁一样的汉子也没有熬到头啊，没有等到那一天呢。可那一天早晚都会到的，不是吗？刘梦月，囡囡啊，妈，你怎么大了是吧？连妈妈都可以欺骗了。你阿姨都告诉我了，说你不上班也不说一声。穿越过泥泞，挥汗如雨的身影，为明天而奋力，信仰坚定，播种在心里。这一刻，我无所畏惧。我一路一行脚印，穿越过泥泞，挥汗如雨的身影，为明天而奋力，信仰坚定，播种在心里。这一刻，我无所畏惧。绕过了弯，走过荆棘，也要徒步去登顶。远方广阔的风景，号召我们拼尽全力。正当我们翩翩白衣，有最可嘉的勇
是对。